物啦？剩我一个，剩我一个，我着去面对遮个百姓，面对遮阿伯，我当时才会当休困。伊嘛想要休困，伊嘛有人会讲了，伊嘛会忝，伊嘛会忧愁、悲伤、感觉孤单。但总是因为伊即关无过，上帝讲你袂当入去应允的队，但是上帝互伊看迦南地所有的美景。上帝知影讲伊的委屈，上帝知影讲伊毋是故意要来得罪上帝，总是伊做啊，无法度当做无，无法度当做无。伊利亚伊嘛有情绪呢，伊当互压迫3年，逼3年，枉屈3年，无法度见伊的亲人，无法度看伊的朋友。上帝叫伊查法倒，伊就查法倒；上帝叫伊安怎，伊就该当安尼接受。伊无法度讲话，因为伊上帝拣。所以伊利亚嘛真惊伊家己的情绪会爆发出来，伊会失控。所以伊拍伫倒仔求上帝帮助伊，互我的心神意念得到你的保守，互我讲话无得罪你，真正照你要求我的剧本去演，做一个好的演员、好的萝卜来成就你的旨意。互因遮个人真正拢知影你是上帝。所以当伊拍伫倒仔爬起来时阵，伊叫伊的萝卜去看，看上帝所应要落的雨，看几届？7届。每一届拢是试炼，去看，转来，没有，拢无。你会记咧？伊讲即几个互听是，毋是干伊伫遐尔，佫有人对，有呢。听一届人讲无想，可能还袂感觉怪怪。2届、3届、4届边仔人就凉凉凉，就是有影正无啊，讲黑白讲诶。哦，人边仔就细细念，啊无咱看伊要安怎搬嘛。哦，伊就讲伊上帝真贤，咱看。边仔人为什么会念？因为因是拜啥个？拜巴勒。巴勒是啥物神？雨神，落雨的神，是咧背迄个神。巴勒是雨神，掌管风甲雨。我但毋相信你的上帝，我道你上帝可能对天落雨落，可能佫真有才调啦。若落雨，我但毋相信伊有法度。边仔嘛咧看戏呢，虽然拄仔才战争过尔，证明上帝。耶和华是真活的上帝，但是伊无证明耶和华会当掌管风甲雨，所以人嘛咧看伊。讲到第7届时阵，伊徒弟甲讲有啦，有一点点仔雨。这竟然即个7届对伊来讲是真大的考验。有当时咱咧祈祷要求一项代志，求1届、2届、3届、4届拢无，咱嘛会软弱有无？嘛会土气有无？嘛会感觉讲，其实上帝较疼别人，就无疼我某物人。我祈祷拢无效，毋是无效啦。上帝咧等啥物？等你拍落伫伊的面前，亲像伊利亚，用对的心，用对的态度来祈祷，毋是干那要上帝欢喜，是安那？互咱的心中照到领受上帝的祝福。当咱祈祷的心若毋对，目标若毋对，方法若毋对，你就算祈祷真正得成，你嘛无上帝啊！你会感觉是啥厉害？嘿，我祈祷我厉害，因为我祈祷就有，你祈祷就无，所以是啥厉害？我厉害，毋是上帝厉害。安尼你有得到上帝祝福无？所以伊利亚为什么伊要一直逐届就拍日头啊？逐届就拍日头啊？就是因为伊要对付伊家己，伊要对伊家己信仰的精进，伊要完全照上帝旨意去行。来成就上帝，虽然伊看无上帝，伊要做到尾结局是啥物？总是伊就是甘愿拍伫涂骹等上帝。所以咱咧祈祷时爱等上帝，上帝爱咱等，毋是无原因的。但是咱逐届甲囝无命时阵，哦，后人学但以理，后人学路加，后人学啥物约翰、马太。哦，拢会学圣经的人物，感觉遮人足伟大、足好诶。但是咱是看伊的结局，才知影讲伊好呢。你也无想讲伊会好之前，爱面对偌侪苦难，做有偌侪代志。所以当你甲你的囝学做伊利亚，就表示啥物？伊爱做有遮个苦难，啊无哪有伊利亚？你要爱是爱伊的听呀嘛？伊感觉伊好，伊信仰的表现迄部分嘛。
那表示啥物？伊就是爱经历遮个苦难，伊才会变以利亚。而且伊要经历遮个苦难，嘛着照以利亚的性命态度，甲信仰的款式，伊才有法度成做真正的以利亚。若无，伊嘛是只是一个走真的以利亚。所以咱爱照安尼去做。当咱会知影讲，咱的谦卑会当带来上帝真正祝福，互上帝应允咱的会当临到时阵，咱就谦卑咱家己。所以上帝今日安尼学谦卑，毋是无原因的。互咱真正通过谦卑来得到上帝应允要互咱的，毋是一时的，是要永永远远，是要互世世代代来纪念，亲像以利亚所做的工。以利亚一步一步通过安尼拍伫涂骹，认捌上帝，修正伊的信仰，解决伊的冲突了后，伊到即个失败了后，看见上帝。后来咱会知影，当即个故事拢结束了后，以利亚互上帝接去天顶，这是何等的荣光！上帝嘛应允咱来照伊的旨意，照耶稣基督款式来面对咱的人生。面对咱的环境，面对咱所拄着的问题，咱会肯安尼去面对，咱也要得到胜利，得到祝福。到落尾，上帝也要接咱倒转到一个身躯边，永远的天堂，伫遐甲伊通行去。上帝毋是恩情，上帝只是讲啊，伊的时间毋是还袂到，是安那，咱还袂备万变。当咱来备万变了后，咱就要得到。所以上帝毋是伊咧慢，是伊咧等咱。所以，咱着谦卑咱家己，来面对咱所面对的功课，无论是家庭、婚姻、爸囝亲情、工课问题、人际问题，上帝拢咧等咱，是不是愿意谦卑祈祷，伫伊的面前顺服，照伊的意思去行，咱就要得到上帝应允的祝福。一开始咱讲上帝咧听候亚哈祭司敬亚斯。即个百姓悔改认罪，但是恁会当看见，当大战巴力赢了后，是谁拍伫涂骹讲耶我是上帝，是百姓哦，毋是王哦。但是是谁带头做毋对的，是王哦。所以咱发现，当即个巴力的事件了后，只有谁承认是耶我是上帝，只有百姓。甚至当以利亚讲恁举倒甲即个假先知刣时阵，是谁刣？是百姓刣，王拢无出头手，徛伫边仔看。到以利亚伫遐拍伫涂骹咧，为着百姓求护，互国家脱离即个灾难时阵，王咧创啥？圣经讲伊伫遐食甲啉啊，伊伫遐食甲啉，啊罗卜伫遐拍咧祈祷，伊伫边仔食甲啉。伊无悔改，伊嘛无认罪呢，伊嘛无因为安尼知影邀我是上帝，就讲啊我做毋对啊，歹势是我带头做毋对，伊跪咧安那，甲上帝悔改认罪拢无。伊伫遐食甲啉，百姓安那悔改认罪，但是上帝并无放弃即个王，因为是上帝所拣的。上帝嘛无放弃遮个官员，遮个祭司头。上帝依然咧听候，所以故事依然为着因继续写落去。直到迄个乌云变做雨降落时阵，以利亚知后赶伫王的大身到伫耶稣咧，一摆搁一摆免王来证明。上帝，伊嘛是真活独一真的上帝，伊也是掌管风甲雨的上帝。伊是拣选人做王的上帝，毋是人家己会当做王，出自上帝的拣选。所以到落尾，王才听以利亚讲的话。到落尾，王才对原本想要找以利亚要甲伊刣死。到落尾，伊听以利亚所讲的话，所以看即个王的转变，伊的心意愿意，伊的转变无参一般的百姓遮尔啊紧。所以咱发现王安那有王的挑战，信心的考验，就算是伫咱的教会，无数的挑战，知影愈济安那挑战就愈济，因为受甲毋受只有一念之间，所以中一个挑战。要看人的意思，还是要抓牢上帝所规定的界面。虽然是一线之隔，但是嘛带来救助甲祝福。虽然发现为什么咱常常为着牧者为着中一祈祷，就是安尼，因为牧者
中间嘛徛无在，咱所行就是一个歪错的路。咱嘛得袂着上帝祝福，甚至咱的家庭，咱所有面对着一切，拢会受着咒诅的影响。咱若时常为着无食，为着中职祈祷，为着咱的同工首长祈祷，因若做得好，因所讲的若下伫上帝爱咱做，咱嘛拢要得到祝福。也咱的祝福，咱所得到的福杯，也要成做彼此的利益。我补满你的，你补满我的。咱中间就会当拢离开做试探，得到上帝保守，得到上帝祝福。所以咱的祈祷是有方便，咱的祈祷是有气力的，毋是软弱。就亲像咱今日大青年诗班因所叫的，祈祷的时当时上好，就即马上好哦。毋通听听的等于明仔载才祈祷啦，明日才祈祷，有闲才祈祷。咱安那，即马就爱祈祷，为着啥祈祷？为着教会祈祷，为着上帝国家的义祈祷，为着牧师长职祈祷，为着首长团契机构遮的干部祈祷，为着咱的信仰，为着咱的家庭，为着咱的婚姻，为着咱的世界祈祷，因为这是上帝互咱的应允，应允是要倒下得到祝福的哦。若毋是祝福，你的剧本就演毋着啊。上帝应允是要互咱得到祝福，若无得到祝福，照剧本来得到应该得到，就表示你的祈祷有问题，你的态度有问题，表示你爱调整，会到你安那得到这个祝福。咱的信是要领受活命的祝福，毋是要信来归入土尔尔。毋通听这对今日上帝对咱所讲的，上帝是咧听候咱，毋是咱咧听候伊。上帝咧听候咱回心转意，悔改认罪，到伫伊的面前。上帝伊爱咱做好的模样，用悔改认罪的心，用谦卑顺服的态度来行上帝爱咱行的路，来回应上帝呼召咱的使命，来行出上帝应允咱的。那安尼今日咱伫美加上帝的殿，即个上帝竞选的教会。咱就一只要成做上帝所喜爱的百姓，互上帝祝福，成做上帝所看做圣洁的器具，互上帝欢喜甲感恩。愿咱谦卑，亲像以利亚，愿咱顺服来行，做伙来行即条应允领受祝福的道路。咱同心来祈祷。主，阮的上帝，阮感谢你。因为阮知是你咧听候阮，虽讲有时阮感觉阮一直听候袂到你的回应，但是主感谢你通过以利亚搁一届往阮来讲话，其实是你咧等阮调整阮的心，调整阮的态度，调整阮的意念，调整阮是真正为着要找求主你应允的祝福，毋是要满足阮家己的需要。主啊，赦免阮有时求，毋知阮家己咧求啥物；赦免阮家己求，有当时是为了阮家己的利益，为了要满足阮家己的需要，甚至为了要体贴阮家己。主啊，赦免阮遮的过去一切，求你帮助阮，定心来调整阮的心思、意念甲态度，互阮早起学习以利亚，谦卑趴伫你的面前，是求你的国甲你的义，就是要应允，互阮得到迄个祝福的。参像主耶稣趴落伫你的面前来求你启示阮、指示阮所着行、所着做。主啊，互我无超越遮个你关于阮的界面，愿阮遵守，用心、用谦卑、用听命的态度，互阮来行伫你应允的道路，也互阮人生每一个功课，外靠你甲圣神的气力来得胜，会教阮领受遮个祝福，互阮的福杯满盈。主啊，阮感谢你。因为当你有赏赐阮对你来的气力，搁一届启示阮，互阮明白即个奥妙甲真理。但求你也赐福气，互阮有够了信心甲勇气，来同心跑走属天的道路，互阮得胜，搁再得胜，直到阮称做你圣的百姓，尽忠的奴仆，欢喜的囝儿，圣洁的器具。主，愿你做阮的爸上帝。阮做你所疼囝儿，也是属于你摇花的百姓。主，愿感谢你，愿祈祷恳求，奉主耶稣基督名，阿门。